疫情过去，你最想做什么呢？对于很多家长来说呢，肯定是想带娃痛快的出去玩一玩。不过有很多的父母不仅春天不敢带娃出去玩，甚至想到春天就开始瑟瑟发抖了。原因就是家有过敏体质的娃，各种过敏源也是让家长防不胜防。常州呢，一位3岁的宝宝吃大米都过敏。美国一名18个月的大宝宝确诊对水过敏，过敏的娃越来越多。究竟家长该怎么判断、怎么预防呢？一般来说，消化系统和皮肤表现最早。如果宝宝进食后出现呕吐、腹泻、便秘，尤其是腹泻和便秘交替出现的话呢，以及严重的肚子痛，都很可能就是过敏。一旦怀疑宝宝过敏，首先要去除怀疑的食物，或者是远离怀疑的环境。过敏症状比较严重，要及时帮宝宝就医治诊。如果呢长时间无法自查出过敏源的话，可以考虑进行过敏源的检测。对此啊，大家是怎么看的呢？